咱前面说了，猫咪的呼吸道感染因为有各种各样的原因导致的。咱今天就通过它的现象来去看本质，到底咱家的猫咪那呼吸道问题是哪一种引起的？我一个一个去说。首先是毛鼻支，也就是说疱疹感染，它比较典型的是有眼部的问题啊。那鼻涕呢，一开始清水鼻涕渐渐变浓，到了一个乳白色，甚至有时候能拉出一条来。第二就这杯状，它典型的就是有黄鼻涕，可能会伴随着轻微的发烧，这个你一般觉不出来，有时候就感觉猫咪没精神，趴那儿不愿意动。还有典型的杯状容易引发的是什么？口腔问题啊，就咱说的口炎，打开之后看牙龈有时候红了，是不是啊？然后嘴里一股味道。第三就支原体，支原体典型的就是伴随着咳嗽有时候呢鼻涕是黄绿色的。再一个少见的就是波氏杆菌了，波氏杆菌其实它的症状呢跟杯状支原体复合在一起差不多，有什么打喷嚏咳嗽但是它的时间要远远长于杯状。还有一个比较少见就是衣原体了，衣原体它主要表现在眼睛，当然咱家里的猫是以缅因比较多见，其他品种相对来说少一些。一般情况下猫咪不会出现单一一个，大部分都是复合性的感染。咱家里猫咪遇上这些呼吸问题，我不好分辨，评论区给我留言就行。